大家好，我是李欧。上一集我们到了节田神社、福冈塔，还有中州乌台街等等福冈市区的热门景点。那这一集我们要到郊区最热门的太宰府天满宫，还有九重梦大桥跟别府的地狱八汤。今天开始的4天呢，我要带着我的家人们，总共10人的大团，一起玩福冈剩下的景点。那赶快继续跟我一起看看福冈有什么好玩的吧 ，Let's go！ 第3天一早，我们要从福冈市区回去机场接家人，跟大家分享从福冈市区到机场的2种方式。第一种方式是搭乘地铁机场线到福冈机场站，因为福冈机场站是国内线，如果要搭国际线的话，要再搭免费的机场巴士，大约10分钟才能抵达福冈机场国际线。这种方式适合住宿刚好有在机场线的朋友。第2种方式是在博多车站直接搭乘机场巴士到福冈机场国际线，中间不用转车，也不用上下地铁。如果你刚好住在博多，直接搭巴士会更方便。我们刚好要去博多车站取过几天要搭的游步院之森的车票，所以我们就直接搭机场巴士啦。福冈机场跟家人会合之后，我们就要前往太宰府啦。可以在机场的机台自助购票，一张票是600日币，可以用现金或信用卡支付。操作很简单，如果有不懂也能问现场的志工。那我们太宰府的公车票买好之后，就可以找到 Lawson， 它旁边这里有一个6、7号的地方，我们排在 A 道，就是要去太宰府的公车站牌。我们巴士下来之后呢，就会到西铁太宰府车站。那如果是搭西铁过来的人呢，就是会搭到这里。那因为我们是直接机场下来之后，直接上来太宰府，所以我们会有行李，我们就要放到西铁站旁边，这里有一个行李置物柜。那它的置物柜蛮多的，有4排，大、中、小，还有特大，从400、600、800到1000都有。像如果有特大行李的话，就是塞800跟1000的都可以。下一个福冈的必玩景点是太宰府天满宫表参道。我们搭车下来到西铁站之后，出来就是这一条表参道。那表参道的人很多，也有人会穿着和服，两侧就是各式各样的伴手礼商店与小吃可以逛。来到太宰府天满宫表参道，大家一定也要买梅枝饼。梅枝饼是这一边的名产，因为相传菅原道真他被贬到太宰府这一边的时候，意志很消沉，就有一个老婆婆，她给了他梅枝饼，然后帮他加油打气，所以后来梅枝饼就成为菅原道真最喜欢的食物，也成为这里的名产。所以大家来这一边呢，表参道上面有超多梅枝饼店，可以随便大家选。那虽然它叫梅枝饼，但是它其实里面没有包梅子，它是一个用糯米，然后里面包着红豆馅的一个甜点。我买到梅枝饼啦，热热的，还有这种梅花的图案，它的皮看起来薄薄的，感觉蛮好吃的。来试一口，它的皮很薄，然后稍微有点脆脆的，里面的红豆馅不会死甜，很好吃。现在冬天吃这个梅枝饼，温温热热的也很不错哎。大家来表参道记得要吃梅枝饼哦。我们走过表参道第一个鸟居之后，就会到这一间天山草莓大福，它也是一间很有名的店，很多人在排队。那还有超大颗的草莓，我们现在要买来吃吃看。现在来吃天山草莓大福。哇，它的草莓好甜哦，而且超大一颗的，跟一个小拳头一样大。天山的草莓大福很好吃，它的草莓很大颗很甜以外，它里面吃得到 QQ 的麻糬，然后外层是那种酥酥脆脆的饼干，超好吃的。太宰府天满宫表参道也有一间造型很特殊的星巴克，它号称是日本最美星巴克，是由建筑大师隈研吾设计的。它有2000多根的木条交错而成，看起来很有流动感，而且完全没有使用任何一根钉子，就很像清水寺一样，就是用卡准的方式卡起来，展现日本传统的职人精神，还有现代工艺美学。下一个福冈的必玩景点是太宰府天满宫。太宰府天满宫是全日本12000座天满宫的总本宫，它所供奉的是学问之神菅原道真，同时也被叫做天神，所以呢，会有很多的学生啊，或者是想要祈求考试顺利的考生会来这一边。那在疫情之前呢，我也已经来过一次天满宫，那时候是祈求事业的顺利。那现在刚好来这边还愿。来到太宰府天满宫，我们会在神社的门口
看到一只御神牛。相传菅原道真生于牛年，也死于牛年，而且死亡的时候运送菅原道真的牛车拉到太宰府的时候就停下来了。所以呢，牛就成为了太宰府这一边的象征。大家可以排队摸摸这一头御神牛的头，祈求平安跟学业顺利。不过排队的人潮非常多，所以如果不想排队的话，可以先到太宰府里面有很多的牛，摸完不够再出来排队。那摸完御神牛之后，我们进入神社入口，就可以看到太古桥了。太古桥总共有3座，分别代表过去、现在跟未来。那现在我要通过第1座拱桥，它是代表过去的太古桥，只有中间代表现在的是平坦的，前后代表过去与未来的都是拱桥的形状。我自己觉得太古桥所代表的寓意，可能就是我们往过去的时候它是拱桥，所以我们看不到后面，表示我们没有办法改变过去。然后在未来这边呢，也一样是拱桥，因为未来是无法预测的。那桥的中间代表现在的是平坦的，表示我们应该要专注于当下，不要后悔过去，然后也不要因为未来觉得迷茫就不去努力。那通过太古桥，我们就可以洁净的身心进入接下来的太宰府天满宫啦。我们要进入华丽的御本殿了。这一个御本殿是西元1591年的时候重建，已经有超过400多年的历史，甚至被列为日本重要的文化财。但很可惜，现在正在整修，没有我之前来的时候可以看到整个完整的御本殿那么漂亮华丽。不过没关系，在本殿旁边还有一株飞美，也是很有看头。它相传是菅原道真死掉的时候呢，一夜之间从他的老家直接飞过来这一边，所以就有了这个飞梅传说。大家来这边也记得要看这一株飞梅哦。不过很可惜，我们这次来的比较早一点，它的梅花都还没有盛开，不然像我上次来的时候，这里整个全部盛开出来，白色的梅花超漂亮。太宰府天满宫里面非常的漂亮，它有超过6000株的梅花，所以呢也被叫做梅花之神社。但很可惜，我们今年2月来的时候，梅花居然还没有什么开，所以就蛮可惜的。下一个福冈的必玩景点是来吃一兰的太宰府参道店。一兰拉面它是起源于日本的福冈，太宰府一兰它有限定的五角形合格拉面，它的碗是象征梅花的五角形，而且筷子也是五角形的，很特别。所以我们来这边吃这间特殊的拉面店，考生可以来这边吃一碗合格拉面，这样吃了考试就会顺利哦。一兰跟福冈市大部分的拉面店一样，采用自助点餐，记得要准备现金哦。我们总共有10个人，这间店只有16个座位，所以现在这一整排都是我们的人包了，只有另外一排的几个位置是其他的散客。我今天点的是合格套餐，1410日币。它的蛋是半熟盐味蛋，哇，哎呦，沥出来了！我的合格拉面上来了，五角形的，超特别的。马上来尝一口，而且它连筷子都是五角形的哦。哇，我点的是硬面。硬面加上一点辣粉，真的是小喝甲。叉烧，很嫩。它的汤头是浓郁型的，不愧是一兰拉面的发源地福冈。大家来福冈一定要吃吃看一兰拉面哦，好吃到我把汤都喝光了，碗底也有五角形哦。吃完一兰拉面啦，排了1个小时的拉面，我觉得特别美味，而且我觉得一兰拉面吃起来就是不会太贵，然后又能吃到那种豚骨拉面的浓厚豚骨香，而且重点是这一间是全日本限定的唯一的合格拉面，超特别的。大家有来太宰府的话，一定要来吃哦。现在吃饱了，我们在这边玩一兰拉面的扭蛋，它总共有4种造型，究竟会抽到什么？开了，是什么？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商标，啊，抽到这个啦！对啦，一人上标啦！好啦，他们的招牌啊！
原来它还可以开灯呢，看来没有想象中那么差。哦，抽到什么？哇，抽到拉面了，一整套的耶，超幸运的。坐回去。你要发表一下感想吗？好烂哦！这个是我最不喜欢的。要怎么前往太宰府呢？可以从天神搭西铁或是机场搭巴士，都能到西铁太宰府站。一出车站旁边就是一兰太宰府餐道店，走到太宰府天满宫的路上，就会经过太宰府表参道、星巴克，还有御神牛与太古桥咯。现在我们吃完，开始飘起毛毛雨了。然后因为这次有带一些长辈来，所以可能不太适合再上去灶门神社，不然原本是预计再搭那个公车上去灶门神社看看。灶门神社啊，它很特别，跟《鬼灭之刃》有非常多的共同点，像炭治郎他们就是姓灶门的，然后他们的作者刚好也是在福冈出生，所以呢，就是有一些人说，或许那一间灶门神社就是作者画《鬼灭之刃》时的灵感来源。现在我们要回市区了，因为我们要回市区，所以我们就不搭那个巴士，我们直接搭西铁，就是这一台，我们要搭到二日市。经过西铁5条站就能到二日市站了，接着再转搭天神大摩田线搭5站。就能抵达福冈市区最热闹的天神啦。现在我们到了今天入住的饭店——博多无福饭店。这一间博多无福饭店，它是无人饭店，所以比较便宜。因为今天是假日，所有市区饭店都太贵了。然后我们有10个人，所以我们就订这一间饭店的2个行政套房，要输入密码才可以把门打开，还要自己自行入住跟退房。入住就是拿我们在 email 收到的 ID 就可以了。现在呢，已经进来我们这间饭店了。它非常大，进来之后有一个 L 型的沙发，再配一个超大的 Sony 电视，晚上在这边看 Netflix 超爽，配零食吃宵夜。然后有一个很大的和室，它是2张双人床，光这个榻榻米和室就可以住4个人。这边还有另外一间独立的4人房，用这个拉门拉起来的，所以总共一间房可以住8个人。它有一个自己小小的厨房，有微波炉、冰箱跟洗手台，还有一个 IH 炉，里面也有很多杯子。然后这边是智慧马桶，一进来它就自己打开弹起来了。厕所的话，它有2个洗手台，还有1台洗衣机，然后它有一个暖气机，所以洗澡的时候完全不怕冷。浴室空间有够大的，超巨大的浴室。连花洒都有，吹风机居然是 Panasonic 大台的，加分。福冈什么都好，就是他们假日的房价超级贵。像我们找假日的房价都是人均4、5千块，因为我们要住不能太小间的，因为我们有长辈的话就是要住舒适一点。这间是可以住8个人，我们只住了5个人，算起来1个人3000多块。但如果你能住满8个人的话，1个人只要2000多块，在假日的福冈算是蛮有 CP 值的。虽然它是无人饭店，要自己 check in， 但是里面的东西设备应有尽有。要怎么前往博多无福酒店呢？搭地铁香崎线到无福町站，或是机场线岐原站，都可以步行10分钟内抵达。我们逛完结田神社，现在在川端通商店街。我们发现附近很多店都要排队，那我们有10个人，所以我们就随便盲抽一间不用排队的这间饺子店。干杯！现在来吃它的饺子。哇，都听得到那个脆脆的声音。对，还蛮好吃的，但是它里面的料包的比较小一点，我觉得这样子一盘少少的，一下子咻就嗑光了。但它这样其实很便宜，对不对？对，很便宜。它含这个鲔鱼的生鱼片，才1200日币不到，这200多块钱台币，算对得起这个价格。我来试试看它的鲔鱼，算是还 OK 的生鱼片，没有葫芦寿司那么厉害，但对得起这个价格。但我觉得它的这一杯桃子苏打鸡尾酒没有很好喝，普通，没什么味道。但是它的这个美酒超好喝的，非常浑厚的美酒味。
福冈第4天，我们继续探索郊区，一早就要前往大分县，看日本最高的九重梦大桥，还有别府地狱谷。我们人数众多，所以直接选择包车，不只可以客制化行程，对长辈也比较友善。连结我也放在资讯栏分享给大家。因为晚上我们会在由布院住温泉饭店，所以就请司机把我们的大型行李都先载到最后一天的饭店。当然，我也有先写信跟饭店询问是否可以先寄放行李。放好行李，我们就要坐大约2小时左右的车前往九重梦大桥啦。下一个福冈的必玩景点是九重梦大吊桥。这一座九重梦大吊桥，它是全日本最高的吊桥，它高173，比哥吉拉还高。2015年静冈的三岛大吊桥建成之前呢，它也是最长的吊桥，有390公尺那么长。那它最厉害的是，它居然是民间募资20亿日元建造出来的哦。现在已经买好九重梦大吊桥的票了，它很特别哦，它每一张票的图案是不一样的，不同季节的风景都可以在这里看到。这个是免费的，可以花1500日元买一张。那为什么要叫九重梦呢？因为这座桥是位在大分县的九重町，所以九重是地名。那梦则是由5890个名单公开甄选票选出来的名字，也是代表着大家对未来的美好期望。他门票的收入也都会用于九重町这边国中以下的学童他们的医疗补助，算是一座凝聚当地向心力的桥，能够感受到当地居民的团结。哇，我现在上桥了。它这边的风景超漂亮的耶，那边可以看到大片的原始森林，各种颜色都有，黄色、红色、绿色，还有一点梦幻。是它这边会有一些烟雾飘上来，整个看起来超级梦幻的。这边可以看到2个巨大的瀑布，它还是日本100大名瀑之一的震动瀑布哦。然后另一侧呢，可以看到九醉溪，还有远方的阿苏山，风景超漂亮。而且我觉得九重梦大桥很厉害，它很高很长，我本来以为它会飞长晃，结果超级稳固的，应该是我走过最稳固的吊桥哦。没想到会这么稳定，所以会怕高怕晃的人也不用担心，可以上来。在桥的中央啊，它也有做这种镂空设计，就可以让你看到桥底下，可以在这边测试一下胆量，可以拿到免费的九重梦大桥海报哎。全部都是，也别忘了逛逛伴手礼商店哦。逛完，我们接着开车前往别府。别府拥有2000多个温泉，甚至曾被日本票选活动选为21世纪想要留住的日本风景中的第2名。下一个福冈的必玩景点是地狱八汤。地狱八汤是由8个不同特色的火山性温泉池所组成，那每一个温泉池都有不一样的矿物质，所以会呈现出各式各样的颜色。现在我已经到了地狱八汤之中最大的海地狱，大家看看这个蒸汽超夸张的，有够震撼的哎！海地狱它因为富含了硫酸铁，所以呢会呈现深蓝色，跟海一样。海地狱烟雾弥漫的样子超级无敌壮观，而且旁边还有一些红色鸟居的造景，大家也可以走到2楼这边，从上往下看，可以看得更清楚哦。海地狱的伴手礼店有超多东西可以逛的，这边还有红鬼跟青鬼，2个地狱小鬼，好可爱的。还有别府地狱柴犬呢，好可爱啊！它也有各种磁铁，甚至连毛巾跟衣服都有哦。极乐馒头超小的，柯南第851话，毛利小五郎在吃的就是这一个极乐馒头，红豆馅。好小哦，有点不太够吃。我们包车的好处就是因为海地狱这里太多人了，车子都停不下，刚好我们就跟司机约一个时间，时间到了，司机再回来载我们。因为我们时间宝贵，没办法把8个地狱都走完，所以我们挑2个最有名的，就是海地狱跟这个血池地狱。那血池地狱它是呈现血红色的，因为富含氧化铁，再配上后面的这个蒸汽，看起来真的有一股在地狱的 feel 啊，跟小时候看那个地狱的书里面是非常像的。门票是这一张明信片，很特别。
可以回去做纪念，或者是写给自己。那血池地狱呢，非常像地狱，这边也有可以跟鬼合照的，旁边还有一个热血。那在后面也是一样有足汤可以泡。要前往九重梦大吊桥，还有别府海地狱跟血池地狱，大众运输都比较不方便，推荐大家包车或是轿车哦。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去太宰府，还有九重梦大桥跟别府的地狱八汤的影片啦。那我觉得这些郊区景点都非常不错，各有特色。大家如果来到福冈的话，有时间都要安排看看。那下一集呢，我们要前往日本最梦幻的温泉小镇游步院，要去逛美丽的汤之坪街道，看梦幻的精灵湖，然后住一晚游步院的温泉饭店。最后再搭必搭的观光列车游步院之森回去博多。那我们下一集影片见喽，拜拜。